出门还跑来不得加五百，看一年刷一年视频，咋不得再加五百？这是不是不过分吗？两万公里了，算是19935，这不买了还上车了？先买再说，先你再不跨出去再说。包个保险呗。牛，前杠我看前杠杠我溜了一圈，前杠这点有点划痕。那都啥砖上？才结了牙是不是？嗯，结了才就给蹦拿住了。那当时卖的时候裸车多少钱？那时候裸地那是4万多，那是4万。现在应该是裸车应该不到20都提了吧？现在裸地估计都那是2万多吧？啊，裸车就是20左右应该是。哦，差不多。咱们那时候卖的时候，他是指导价那是7万9，优惠5万吧？四 S 店真能给15万咱吗？给我打电话，还回去。你出了四 S 店，别人给过价没？俺都没问，因为就抖音上一直看你都。真粉丝，看你的有一个假粉丝，说我看2年了，拍视频都没有2年了。对，拍了有2年了，应该。我说那这运动本来想给他看看价了，我试试那是不是真给15万3？那这弄了我也没法说了。俺们你看俺们像年轻人都可干脆。不是，本来我说我本来来时候我说15吧，那这运动我也没法说了。这你咋这么完蛋呢？但是有啥说让四 S 店出了价，绝对不低，15万3。嗯，绝对出了。反正俺现在这因为新车搁这霸住了，这是。现在这行情也都一天。16不用见，屏幕上包括膜都没有接，真在这屏幕上原装膜包括膜都还在，要再加点才中了。我加点，再看着我跑这边，我来郑州找你，你跑到洛阳，你咋着不得再贴个30？我跟你说，到洛阳有可能都不要了。真感觉有点贵，这就是正儿八经的，但是这件确实硬，因为现在啥二手车行情不稳定，万一这车再降了或者啥了，说实话，那你都咋？这车买回来隔一个月卖不掉，别说挣钱了，不配都好了。我太难了。这要是二了还好，主要是21了，15万多，确实有点贵。别俺都回去还要再整备，还得再赔不起。别俺都瞄准，这钉子去不是刚好说，要是他说你有置换想法没？我说那你估一下吧，毕竟卖成了都想多卖点。这个理解啊，朱某哥加500块钱中了，咱都。请你喝汤走，现在走，还得给他送吧？洛阳汤都不喝了，搁郑州喝。请你喝高配羊肉汤，我请能喝。顶配，加500吧，中的话。加1000吧，中了现场都给你。加500吧，不是，我平时我很少说加500的事儿，你知道吧？俺从洛阳出来，叫你少跑一圈，不得加500。平时我看一年刷一年视频，咋不得再加500？还是买点吃的，是不是不过分吗？是。不过我合计吧，中的话咱都写合同中吧。啊，好啊，我查记录。一个字，绝。